你以为空调房是避暑天堂？这天气还是在办公室吹空调爽呀。屋里也太冷了，还是把温度调高一点吧。外面40多度呢，万一要是出去……哎，没事。哎，喂，我马上来接你。一旦进入急速的冷热交替，就会危害生命。你以为运动完喝冰水、吹空调很爽？真爽！哎，刚运动完不要喝冰水，会刺激消化道，会产生痉挛，严重啊还会吐血呢。哎，多大点事，我一直都这样喝。哎，我说那个文件啊，夏天。急速的冷热交替可能会导致血管痉挛、吐血、心绞痛、心肌梗塞等接踵而至。你以为不开空调能省电？舅舅，我回来了。飘飘回来啦！这么热，你怎么不开空调啊？开空调费电呐，人也是过气了。哎，舅舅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我吃点降压药就好了。哎，舅舅，医生，我舅舅怎么样了？这是长时间高温引发的现象，再晚点送来，人就要没了。老人还是多注意点吧。舅舅，夏天不要舍不得开空调，这样容易中暑的。热射病随时有可能发生。之前有个新闻就说，一位阿姨得了热射病，家里花了14万抢救，最后人财两空。这么吓人，那我以后还是开空调吧。大哥，这下会用空调了吗？